今天是，最近是2023年的1月22号、23号吧，大年初二。唉，这个年过得也算是比较肃静啊。隔壁的老两口去他儿子家了，一同租住那个香港先生也去他女儿家了，还算比较肃静，也挺好啊。眼不见心不烦，也挺好。这个手机是不是曝光过度？今天再去一趟唐人街啊。回到旧金山之后，发现跟唐人街的联系比以前更密切了。今天快点去，今天用的不是那个远焦，哎，这树挺绿啊，这边突然发现。这个红灯过不去了，等一会儿吧，比较伤虫，装混凝土的车。昨天还有前天连着买手机，买了三个手机，父母一人一个，我一个，买的是同款手机，不是之前我买的那个三星 S22 Ultra。 那个三星 S22 Ultra 一个是贵，另外一个在国内拼多多上也买不着新的了，都是拆封的，还写着拆封未用或者什么轻度使用、中度使用的啊，都是二手机了。后来我又想了一下，而且它那个价格特别高，就算是二手的也要个6000-7000-7800，有不同的配置，有的机身内存是256G 的、512G 的，还有1000G 的，就是 1TB， T 就是 1000 对吧， THOUSAND。机身内存是机身的存储是1000G 的，那个价格飙到了8000多元人民币啊。后来我就想一想，再接着搜，搜到了三星 Note 20 Ultra 5G 版啊。我比较了一下这两款手机的区别，当然 S22 Ultra 是比较新的啊，马上就要出三星 S23 的 Ultra 了。据说 S23 的 Ultra 外形跟 S22 Ultra 差不多，但是散热更好，电池功能更好一点啊。后来我又看了一下 是 Note。三星的 Note 20的 Ultra 5G 版啊，其实 S22 Ultra 它更像是 Note， 因为我用的是三星 Note 9手机，用着感觉不错啊，尤其它那个笔觉得挺实用的，用顺手的。但是后来呢也再也没换啊。前两个多月呢买了三星 S22 的 Ultra 5G 版，花了1600多美元，邻居还说那么贵啊，跟苹果14价格差不多了。我说行吧，觉得用三星的用习惯了啊。但是后来去夏威夷，那个手机还没开始拆封就送给夏威夷的那位朋友用了，我就还用我的旧手机，但是旧手机明显的有问题了。到了夏威夷之后，打不了电话，接不了电话，短信甚至也发不出去啊，只有到镇上才可以啊。稍微偏一点地方，就是手机就失联了，整个浪人失踪了。弄的一些朋友只有通过我的频道
通过我上传的这个油管视频才能知道我的动向。所以回来之后，其实起初我也没打算再换新手机，但是给父母买了三星 Note 20 Ultra 之后呢，我想我自己也买一个吧，这样呢我自己熟悉熟悉怎么用，我在远程的告诉父母怎么用。昨天我姐发来三段小视频，是给我爸爸测血压，我看我爸爸躺在床上还翻身拧着身子拿那个笔往台历上记他这个血压数值呢。我想如果我爸爸能够用到了这个手机就好了，这个手机本身带笔嘛，就不用再拿笔这么费力的往台历上记了，对吧？因为往台历上记它的字儿也写不太大，急急叉叉的。所以就是后来我跟我哥我姐也说了，我说爸妈说了他们不要这个手机，我说你们做的工作让他们到时候别拒收就行。之前我爸妈说啊，你在发的所有的包裹我们都拒收。是父母呢总是，我觉得可能跟父母年轻的时候他们一直过苦日子有关吧，他们比较节俭，有钱就想攒着不想花。但是我觉得就像经济学家所说的，最好的理财方式，可能我不知道是不是经济学家所说的，最好的理财方式是把钱花出去，花到应该花的地方啊。就是这种投资呢，不单单是为了资产增值的投资，也是对于身体健康和生活质量的投资。你像有的时候买房子是一种消费，耳费投资，因为生命也就是一次体验嘛，最终我们都会失去的，所以这个体验过程体验很重要啊。我至少我是这样认为的啊，有钱就花，没钱就挺着呗，没有必要过于对自己苛刻。前两天跟我爸妈视频通话的时候，微信，我爸眼睛肿得厉害啊，都封喉了，说心烦意乱的，说什么也不要买，不要买手机，他说现在可消沉了，自己说的可消沉了。我说那不行啊，我说吃好睡好，正向思考啊，说你得鼓励自己努力着活着，自己不能泄气啊。然后今天早晨看着我姐发来的小视频，昨天晚上我姐和我姐夫陪着我爸去医院急诊，是心脏不舒服抽血，抽血发现是肌酸激酶偏高，而且高很多，高了差不多一倍。我姐查了一下，是心肌炎。我也查了一下，在 B 站上查了一些视频，有些医生的答复是练健身的容易有肌酸激酶增高，肌酸激酶存在于肌肉里，但是太累了就会被释放到血液里，或者肌肉受伤了释放到肌肉里啊。心肌也是一种肌肉嘛，那么心肌受损了，心肌里面的肌酸激酶也会释放到血管里，所以验血的时候就显示肌酸激酶增高，所以是心脏受损是确定的。也没办法啊，也不知道怎么样去治疗哈，就只能说劝吧，劝父亲放松心情。另外就是是不是做一个心脏的造影，因为之前好多年之前他的心脏彩超就显示心脏扩大，前几天我爸说他的两条冠状动脉都变粗，心脏变大就表明心脏的射血能力不行了，血管变粗可能是堵塞了吗？
有朋友说冠状动脉变粗可能是吃的食物里面好多油脂胆固醇高堵塞了血管，需要把它做支架吗，撑起来降低胆固醇。也有医生说吃的太好了就不行，大鱼大肉的这么吃就有问题。以前我爸年轻的时候抽烟喝酒熬夜，哎，对吧，着急上火，工作压力大，还有生活的压力，对吧，觉得这些都造成他的身体逐渐的积劳成疾呀。今天好像有点热闹，哎，所以现在我也是对身体很加小心啊。一位朋友说你可以练练车考个驾照，我想就先不考了，先这么着吧，骑自行车这样锻炼着也挺好的，我觉得，哎，而且能够躲开好多东西啊。其实我在微信上已经把一些人设成消息免打扰了，没删除啊，设成消息免打扰了，这样能够让自己有更多的时间去做自己的事情吧，是争取时间争取精力啊。有些朋友的微信我也没顾得上回复啊，心烦意乱的处理一些事儿，没时间回复，就取点款吧。那这边需要排队吗？不用排队。是在等着我这外宾呢，等着我这外宾呢。哎，这银行也用大美女做图案，做广告吧。哎，你的家，你的未来，不要上当啊！交好的税。税务陷阱要加小心，不要被那些广告所诱惑，美国这边的税务陷阱账单陷阱可不是闹着玩的，足可以把你变成流浪汉啊。我好，我还好，还没有什么这样的陷阱，就骑个自行车来回走，也刚才出中文讨好你啊。Enter， 输入，正在确认，取得现金呗，取400吧，其他金额400，400，继续，哎，是，要100的，4张。正在处理你的交易，到处都是大美女做广告，以为你在这取款存款就能遇到大美女吗？啊，不要这么想啊！不要手机。嗯，欧了，取回来了。哎，把欠都取出来了，取出欠来了。嗯，死白，不用擦了。也不躲，也不躲，这哪的口音呢？河南的口音啊！感谢您选用，你不用讨好我，你不用用韩语来忽悠我。哎，今天有点热了，我是不是把这个棉袄脱掉？等会儿，我把棉袄脱掉，有点热了。